为新竹县市合并升格，这个是一个蛮迫切的问题竹竹病吵不停，还引发民进党内茶壶风暴。总统中常会上亲自下指令，既然我们已经发动了这个修法那我们就必须让这个修法能够顺利的完成。看来合并势在必行，蓝营也出招。朱立伦呛，单纯推动合并是为了特定人士谋选举利益的短视作为，应该尽速设立竹竹苗科技都筹委会，以2026年为目标开始启动规划。因为若大新竹成型，那么苗栗将面临被台中新竹两直辖市包围的状态。不过，这有在讨论范围内吗？一直以来，我所谈的都是竹竹，大新竹本来就是一个共同生活圈因为长期的卡在新竹以及台中两个大都会之中，不管是哪一个方案，苗栗县未来都很有可能会更加的弱势。在地议员不明挺哪一方，但或许蓝绿各喊各的，都有这层考量。以上一次县市长选举，新竹市林智坚107000多票，赢国民党许明才的6万多票；新竹县绿营郑朝芳78000票，输给杨文科107000多票。若两个县市加起来，民进党得票数赢国民党近2万票。但若加入苗栗来评估，国民党徐耀昌拿了17万张票，当时无党籍，后来加入民进党的徐定珍11万票，竹竹苗并在一起，选票结构则是蓝大于绿。他们又整竹竹苗他们好像后退，然后就来都那时候是为了林智坚市长。民酸蓝营才是有计划，但合并议题不止蓝绿在烧。身为新竹人的台北市长柯文哲也被林智坚点名，别让新竹人心寒。就是为了一时选举的方便，为了一时选举的输赢。毕竟在选举年前加速推动合并案，不免让人觉得此地无银三百两。TVBS 新闻刘立成、李作恒、华少平、李怡婷台北采访报道。请支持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 扩大视野，掌握趋势。邀请您订阅并且开启通知小铃铛。